说一个事儿，就是呢，有一个这么一个东西，就是说有些路由器啊，有些路由器就是早期的那个腾达的路由器啊，还有一些其他路由器，他们是有 bug 的，就是说这个拼码呢，正常来说呢，就是这么一点一点就这么抠，大概呢要很长时间呢才能给抠出来啊，就大概能或者算出来。那个拼码呢，它是一个八位的一个，它是一个八位的那个字那个数字啊，它可能是一个八位的数字，这个要算的。那么呢，腾达的路由器呢，有一些早期的呢是会有问题的啊。我在这里边给大家看一下。腾达的路由器应该是多少开头的来着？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就这种的啊，腾达的路由器，腾达的路由器呢，这种的以 C8、3A35开头的啊，这种的路由器呢，其实是可以算出来的，就是。在网上呢也有好多工具啊，就我刚才昨天我还下了一个，就是腾达的拼码的计算工具啊。也就是说呢，当你呢把这个后六位啊，后六位地址啊输进去，腾达的，腾达的。32F7-2CTF0，32CTF0，32CTF0，你把这个输入去之后，最后输入去呢，它就会自动的帮你给计算出来这个拼码，它就会自动的，如果它没有改这个拼码的话，它会自动帮你计算出这个拼码。当然啊，这个拼码的计算方式呢，如果说你要是想手算的话呢，其实也可以的，其实很容易啊，就是计算器。就是呢，选择这种科学型程序员型的计算器呢，先选成16进制，然后呢32C7，然后 F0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给它转换成10进制，就是这个样子，33279848，3327984。然后呢，它只能算出七位的啊。如果说是它是六位的话，你向后面还是向前补一个零，我有点忘了啊。就是然后这最后一位这个八呢，它是一个校验位啊。它其实它的作用是不是很大的啊？它随便一位的话都能给它算出校验位了。比如说呢，你基本上你只要把它的16进制打出来，然后给它转换成10进制，这样的话呢，你就能算出它的拼码来。这个呢，就是说你要是有了拼码之后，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的。看啊，有一些是不行的啊。然后呢，杠 B 吧，应该是杠 B。然后，这样。然后我们杠 P 就是它这个拼码，这个我不一定能破出来啊，这个不一定能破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33279844。33279848，33279848。是这样啊，如果说你要是就是说运气好的话啊，一下子基本上就能破出来它的那个拼码，一下就是说它那块就给你展现出来了，它这个码，这个有的时候是因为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啊，有的时候我就是可能是信号的原因啊，还是什么其他的原因，反正是有的就破不出来啊。我在公司里面是能破出来了，在这儿的话可能就破不出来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有兴趣大家可以自己研究一下啊。就是说用这个东西。好，那么讲了这么些啊，还没讲防御啊。
没讲防御。其实呢，现在来说的话呢，无线这边的话呢，没有什么太多的，就是说这边我就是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些那个，怎么说呢，就是一些那个安全的一些东西。就是说呢，大家一般来说啊，在公司啊，还是在公司，尽量的能使用这种 WPA 的话，尽量能使用 WPA 的话，就尽量使用 WPA 的。那么大家也看到了，其实你这个无线 SSID 啊，你隐藏不隐藏？其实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其实它意义真的不是很大，因为即使是有一个客户端直接连上去，或者是我使用这种 DOS 的这种方式进行攻击的话，所以说呢，你的 SSID 呢基本上都会是暴露出来的。所以说大家可以知道，隐藏这个 SSID 呢，确实是意义是不是很大的啊？这是一个问题。所以说，但是大家呢，最好还是建议能使用 WPA 的，或者二呢，最好使用 WPA。现在还有这种企业级的加密方那个方式啊，就比如说是。比如说是那个做那个802.1x认证啊，802.1x认证，就是说呢，有的是做通过域用户啊，或者是有的是通过证书啊认证，就是说你必须得有这个证书呢才能认证。而且像那种机场的也比较安全啊，就是说比如说机场的那种呢，就是一人一个，可能是啊，我就一人一个 VLAN 或者是一人一条那个信道的这种的，就是说你互相不干扰，否则的话公共场所的网络无线的网络确实不太安全。现在基本上，以前有一个词儿叫做 "wall driving"，就是这个啊，大概拼的不知道怎么对不对啊？"wall driving" 就是说开车呢，大概把你的这个无线呢搜一个遍，然后访问到那是，就是大概是在车里边呢对你的这个无线呢进行破解，或者开车呢过去，去玩你这无线，或者是到你这公司的楼下或者旁边，因为你也看不见他嘛，所以说呢。他就来做这个无线的破解，所以说呢，就是说这样的话，大家能使用这种企业级的，比如说是802.1x的这种认证的方式，或者 Portal，就是比如说大家都见过，比如说首先你要先输入一个用户名密码，然后再认证，认证完了之后过去，这种的方式呢会比较好一些啊。这种 WPA 的家庭用户来说的话，就是说自己要看好自己的那个 PIN 码，时不时的要换一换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密码，如果说你要是不换密码，然后基本上如果说你要是破。被人 P 码被人破出来的话，不幸被人破出来的话，那基本上很倒霉啊。你再怎么那个加密，你就是一百次的那个加密，你也没招儿。100位的密码，人家照样该破照样能破啊。还有一个就是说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说还是老生常谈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安全意识的问题，就是大家一定要知道，就是说，不管你是连有线也好，连无线也好，ARP 这个东西。是非常可怕的啊！ARP 这个东西是非常可怕的，就是说呢，大家好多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在各大场所啊什么的，做一个那个 WiFi 的劫持啊，其实呢就是用的是 ARP 这个东西，就是说把这个你的那个 WiFi 的用户名密码，现在刚才我演示过了，只要是把这个有我这个抓包握手包的话，只要有我这个握手包的话，你这个 WiFi 里边的东西，访问的什么网址啊、什么密码的什么，基本上都能吃了啊，而且无线呢也可以使用 ARP 这个东西。哎，攻击一般来说呢，首先呢是伪造一个，首先呢就是伪造一个 SSID，然后你连上去之后，它用 ARP 把你所有的流量做，相当于做一个中间人，然后首先呢伪造一个 SSID，你连上去之后再做一个中间人，把所有的东西都通过你过去，那么你的密码基本上就不要想了，就肯定不会保住了。或者是你发微博的时候，人家可以通过你这个东西发一个微博，比如说是 test 的白什么什么的，这就不太好了。所以说呢，大家要。尽量记住，就是千万不要连那个莫名其妙的那种 WiFi 啊，好多好多钓鱼的 WiFi。那么还是一样，在注意，就是说，即使你没有办法，你真的连了，你也不要输入你自己的用户名和密码，不要输入自己的用户名密码，这点大家应该知道的。浏览个网页，一般浏览个网页那还好啊，那还好。如果他是想钓你的话，浏览个网页什么的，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信息可以钓。那么这是一个问题啊。那么家庭用户还有一个就是前一段时间啊闹得沸沸扬扬的，就是 CSRF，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概念有没有CSRF，就微博上闹得沸沸扬扬的，就是说呢，是 TP-Link 出来的啊，是 TP-Link 出来的这个漏洞，或者是其他漏洞，就是说呢，它会就是说正常来说呢，你比如说你要访问192.168.，就是。D-Link 我也不知道有没有，它会就是说，你比如说你访问到一个莫名的网页，莫名其妙的网页之后呢，它用 CSRF 把你的这个 TP-Link 的这个路由器
DNS 给你改成，比如说你正常改成是8.8.8.8，或者是正常的 DNS，它会给你改成一个其他的那个 DNS 啊，它会给你改成一个其他的 DNS，就是一个恶意的 DNS。这样你要是访问其他的网站的话，在人家的 DNS 控制下，也是一个比较，就是也比较危险啊。就是说，人家都把你的那个 DNS 控制住了，就是域名访问的域名什么控制住了，那么剩下的东西。你想访问什么的和访问不了什么东西，对大家，对这连上去的人来说，已经不是在他自己的控制下了啊。就是这个，就是 CSRF，就是，当然这个 CSRF 这个漏洞是，首先是前提，而且前提是你这个用户名密码是没有改的，就是那个都是比如都是 admin，他就是说呢，通过就是一串提交的那个，就是通过一段 POST 的。把这个给改掉啊，就是说把这个改掉。大家具体的可以看一下，比如说在百度上搜一下啊，CSRF，大家可以搜一下 CSRF，然后 TP-Link 这个事儿，前一段时间闹得沸沸扬扬，前一段时间闹得沸沸扬扬的啊，就是路由器攻击这个 CSRF，大家可以自己搜一下，就看一下。原理就是你如果没有改用户默认的用户名码，它通过提交一串参数。它通过呢提交一段那个参数呢，基本上呢就可以把你这个用那个 DNS 啊什么或者是密码都给你改了。所以说这块的话，你要注意一下自己的那个路由器的密码，你要设置成一个那个比较不能说比较难吧，但是就是比较那个别是默认的就行啊。这块的话，我相信大家只要注意到这一些啊。应该就是问题不是太大了，再想想，当然啊，还有一个就是，大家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，就是说，如果说想让一个人上不去网的话，就是想连不上无线的话，如果说想让人连不上无线的话，就是用可以用 MDK 这个名，MDK 这个东西，K3 吧，应该可以用 MDK3 这个东西，包括我刚才说的那个 L。play 这个命令都可以让人上不去网，这个是软件的办法让人掉线了。当然还有一个硬件的办法，我不知道大家听没听说过啊，其实就是微波炉。微波炉的这个辐射的信号是相当强，如果说你想让它上不去网的话，你只要在它的路由器旁边呢放一个微波炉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它这个信号干扰会非常的大，那么它这个信号基本上它这个无线呢基本上就废了啊。你损失的也是一个微波炉啊。这一块的话就是这个样子。今儿个基本上就差不多了吧，时间的关系，可能是有些东西没演示出来啊。咱今儿个就这样吧，然后剩下的东西呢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玩啊，然后也可以咱一起玩啊，有什么东西咱可以一起讨论。那么还是那样，还是那句话啊，就是说呢，不要千万不要轻易的，就是你做实验的话，拿邻居的路由器破一破，可以，但是千万不要做蹭网啊。也不能破坏公共那个设施网络，这是最起码的一个要求啊。如果说你要做这个都做不到的话，那就不太好了啊。好了，今儿个就到这儿吧。